大家好，这次给大家带来的是直播间必备工具——人气音效助手，内置2000种常用直播场景音效，保持语音更新，纯免费使用。这次给大家带来的是一款直播音效助手，专门为主播打造啊，是各大平台主播活跃气氛的必备软件助手，非常的推荐啊！内置了上千款常用的音效，包含了抖音流行歌曲的高潮部分，还有这个当下最火爆的音效啊，一直保持更新，任我们选择。而且整体使用起来非常的简洁高效，目前是支持全平台的啊，属于一个良心工具。我们来看一下百度网盘，大家可以看到这里面的话是有一整套的软件啊，我们下载下来就可以直接使用。如果大家也需要这款软件，可以在咱们的网站苏米66.com 里面直接搜索直播间必备工具，或者是人气音效助手就可以找到了。也可以在咱们视频下方的说明区这个位置看到咱们的网址，大家可以点进来进入咱们网站，然后直接搜索人气音效助手，就能够找到这套详细的教程，大家可以自行下载进行使用实操。